那个葱豆还得跟甜豆，甜要是下雨，它还是风刮大了，你那甜那个倒都倒，要倒了怎么办呢？倒了你那米都搞丢了，它还给甜面发芽。俺们搞农业确实跟说实话都看天吃饭的。水稻我不知道，水稻我没那子，我没卖过。而且我们家的那种稻的品种是那种好品种，知道吧？今年的新稻绝对也好吃，今年新稻的品种不一样。新稻但是还没有出来，新稻还晚，因为我们家种是晚稻好吃些。谢谢海阔天空送的小星星，新米跟陈稻是一样的，但是现在还没有出来，还早。还没吃饭没有，我们明天不是要打米吗？要打米是陈稻，我们今天给它晒一晒。谢谢欢，工程师送的小星星，谢谢。对，晚稻好吃，对，晚稻好吃，所以俺家的稻现在才开始黄，樱花都是开也是一样的，跟旧米是一样的。你这些的这些都是一样的，只是俺家的稻摘的比较晚，俺家是端午前2天才把稻才摘到田里头去，所以俺家稻比较晚。稻的话可能得8月15以后去了。我们过几天的话才开始收落稻，我们家落稻的话快收了，因为落稻我们先摘的是落稻，俺落稻也不卖，俺落稻的话，老爷子他光得留着他要吊酒用。俺去年新烧的都不够俺家老爷子吊酒用，所以今年的话落稻上面我都多种了一些子。种田比较辛苦，你尤其是缺水的时候，你都得上水。你看前段时间呢，又干的要命，你那时候抽水的话是很辛苦的。中午吃啥子？老爷子啊，对，是的，老爷子有那白的，有那个纯糯米酒，它是纯糯米吊的。光是在马路边那不是种的那马尿花嘛，光摘了了作为那个酒曲。你看前段时间那么热，秀才为了抽。要是不抽水呢，它的稻秆子还是轻的，马上害怕有稻秆子太多了。你要是抽水呢，又害怕马上它收了呢，你还得控水。不要给秀才打工，给他打工又没有工资。我不打工当老板娘。新米跟旧米价都那个，不能问多了，我马上学多了，马上抖音都会提示我哈，还是老样子。我跟你们说，等不及吃新米的，别管新米旧米，俺家只能跟你说，肯定是绿色健康的食品，没有除草剂，没有吃化肥啊，肯定不会打的什么，还打葱油之类的，从来不跟那味儿。给你们看看俺家的口音菜哈，我不吹牛逼的了，给你们看看，我不是专门挑这样的，我给你们看看啊。我随便抓一把给你们看吧。这菜锅你们敢吃啊？这菜要是搁超市门看到跟这儿，你们敢买呗？啊？俺家菜啊都从吃罢了，俺们再洗干净再吃。锅你们要是看这份菜，肯定都不得要。但是我跟你说，这菜炒出来嫩的鲜，好吃的很。俺们前段时间上的猪粪上的多。然后是水，每天我们都会给地里头抽水，直接给水里面抽，有时要不在塘里面抽，我们有个小泵，专门给地里面抽水。因为我们两个也比较懒哈，不爱挑水，俺两个肩膀头子得不到你。你们看这菜嘞，全是葱眼子，搁这份菜你们都不敢吃。
兰花姐，我看连线了，兰花姐。我昨晚忙忙的忘记加我微信了。咋的？还是花事的事儿，我晚上加了之后再跟你说。啊，行，可以，可以啊。我昨晚我还没过来上去问啥价呢？啊？我还没过来去问，反正俺们今儿个太忙了，我这个晒大了，你知道吧？我这个晒有极限引导，然后我们明儿个要打米。没点事儿，明儿问问谁个了，不急，不什么早一天晚一天都没事儿。啊，行。我这着急了，我这焖的土豆子干不好吃。咱们有用腊肉焖的土豆儿。那门口塘有鱼吗？有，我在有时候不是割草，那这昆菜鱼都爱吃的很。谁个那个鱼，谁个去钓鱼啊？这么热的天。都是的，你看我这含胶蛋白吃的昆菜里面全部是虫眼子。那咋吃啊？洗干净了不也照吃嘞？这要说人家放下来，小妹也吃不进去，好往那整人吧，这小妹，这老婆嫌你娘不嫌，现在少了8辈子高粱娶了这么好的老婆，是吧，杨志才？只能选秀才是打着灯笼找的。秀才找媳妇的眼光又高，还又挑。你要秀才的你，还又把俺们重庆小李子又祸害了一个，成就了光人。好了，你要秀才呢？俺家秀才才晒完稻，才转来身上冒血丝汗，热得不得了，他去洗去了。哦，你们怎么吃饭吃这么晚还没吃饭呢？我们早上忙着晒稻嘛，晒稻5、6千斤，5000多斤稻弄出去也拉着，也得一会儿哈，几千斤的。你那5000斤稻你在哪地方晒了得多大面积哦？都是的，俺在好多俺们这个有个广场哈，俺这田边子那哈都有一块广场知道吧？那块广场不小，俺年年晒稻都晒到那哈。我跟你说，那一个广场哈，我一个人扫，我得扫1个小时，你什么概念？哇，那广场还怪大的呢。啊，都是大吗？但是那广场不小，黑的那么大的广场。俺年年都在那儿晒稻吗？然后呢，俺们这隔壁邻居他们有那个空地方的，不也叫俺们去晒了？没晒人去晒去了。不过俺们也自觉啊，晒了了，把人家门口给人清干净的，没门有灰。虽然人家常年不在家，但是弄啥子，你给人家门口搞的那还有灰啥子，还有那个旋耕机啊，那拉稻的那个机子啥子，走人家门口走，还有扫的还搞泥巴啥子，俺们要得空了也今天扫弄，省得人家妈还对吧？不爱。那是的。弄啥子，人家对你方便，你也得给人家方便。还是很会做人呐。没有下雨了，那不得用盐水泡一下去虫卵。俺都搓，俺都使劲处理。虫倒没得了，跟你说那虫倒没得啥子，它都是有那个虫眼了，都小的时候都。反正都是回我洗之前，我用那个水我给它泡，很泡了了，泡多长时间来再那种。我下次记得用盐水洗上了，用盐水洗去虫来强劲。我今儿个没顾的。那要用盐水洗一下比较干净。弄好了，来赶菜，准备吃饭哈。俺上午我说实话太忙了，我早上送小孩送学生的时候，我转来我给那人家那个女仆店买的那个虫叶超市了，对不对？米四，没了。后来我又给街上买的那个人家卤的那个鸡，知道吧？我买俩，5000斤稻子大米卖值不少钱了。5000斤稻卖，5000斤稻其实也花快8000一斤哈，那也得5000块钱。你这中午都吃点空心菜吗？我买的鸡，卤的鸡。哦，那还可以。我以为你光吃空心菜嘞。然后这红烧的一个土豆的，土豆也红烧了，然后卤的鸡，都这里
4个人吃3个菜，哎呀，随便。我买2个鸡，我害怕1个不够吃，买2。你中午不都修才2个吗？我请的有2个，请个姐夫哥跟一个邻居跟一个老表帮忙了，他5000斤到，你想早上你就得给盘出去，你还得给晒开，你还得给哈开，那也得点人了，请人帮忙快些。